1年级班级数25，这里还有一个25，因为他说总班级数我们就只有一种班啊，就是一般科啊，普通科啊。可是这也不能怪他，为什么？因为北一女之前有普通科，还有一个什么科？夜间部，对，夜间部几个？夜间部通常以前是6个班，人数大概一个班大概70个人左右。放弃教室还是坐下，为什么会来的大概只有40个？对，因为30个会因为上班所以就不来。对，夜间部啦。对，可是后来慢慢的改变之后，夜间部后来也越来越夯。对，反正就是以前北一女的夜间部也是 PR 很高的，你知道吗？就是考日间部 PR， 如果换算现在 PR 是以前是用那个什么北部联招，所以是考联考，联考的总分是700分。以前北一女的话要630分以上，那夜间部是625分以上。中山女都在620分，所以反正你考不上北一女日间部，你就去考北一女夜间部，就是这样。你们没有经历过那个年代？那个年代台大电机系也有夜间部了，拜托。大学也有夜间部啊，对。那时候我念书的时候，我也是听我们老师这样告诉我。还没有出生。所以我也是听说而已。我考联考可是那个时候夜间部已经变很少。对，好。那为什么会产生成这样子？是因为那个时候小孩子太多，因为战争后不是有那个什么，就开始狂生，对，生太多小孩子的话，学校装不下嘛，所以就分成早上来上课跟晚上来上课。现在是不一样，现在是早上上班，晚上上课的，那叫夜间部。可是以前的夜间部是因为真的白天消化不了学生，所以才这样。OK 好，题外话回来，这样，夜间部怎样？以前北一女夜间部都是女生，可是以前北一女还有国中部。你们不知道过去郝龙斌是北一女国中部毕业的。对，那蛮好笑的，现在大家穿制服回来，真的，他是北一女校友。对，好，那个时候北一女的那个国中部是在那个中正桥下去。底溪国小知道？有没有住那个中正桥那里？底溪国小旁边曾经有一块地是北一女的那个国中。现在好少地。对那个旁边有一个是那个校长宿舍这样子。对，后来那个校长宿舍不知道为什么现在就不见了，好像在永和豆浆那附近。反正就这样。好，那我们要继续看。其实听说那个时候那个什么北一女的校地基本上是包含旁边7项区。可是后来听说7项。是我们的。天哪！那好，下次我们去前面签记录。好，举证预算，所以只是从一个表格就可以打到多。好，所以看一下这个表格真的写得很差这样看起来很多赘字所以后来我们就想办法把它整理一下。所以1026是人数，25是班级数，那我就这样子记下来。那当你把它记录成这样子的时候，我们现在看还看得懂，因为你有看到上面表格，你知道他在干嘛。你把这个矩阵拿去给隔壁班看，他们看完之后他也不知道他在干嘛。他看到之后，说不定还有人很兴奋的说：“我知道这一列嘛，乘上负40上去就好了，它的数字就会变小。”所以我现在在讲的是真的会有人这种想法。他看到矩阵数字太大，他说：“没关系，老师，我知道，我可以乘上负40上去把它数字变小。”请问一下，你可不可以做这个事？不可以所以我说过，你矩阵可以进行什么运算，其实是要看你的资料对象。你今天怎么可以把你的班级数乘上负40去把你的学校人数取消掉因为你已经违背他记录的原则嘛，对不对？所以你可以记录什么样的运算，你记录的对象决定你可以怎么样运算。但是如果你都不知道的时候，那你就先记录，不要乱算。OK， 好，可是我们现在要教什么？如果要算，可以怎么算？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所以像这种矩阵的话，你觉得它可以进行什么运算？如果是这种种类的话，我们应该可以叫建中也做一个一样的矩阵，对不对？建中也做一下对他们是不是也可以做？可是你可不可以叫那个古亭国小做这个矩阵？可以，可是古亭国小做出来的矩阵会跟我们一样吗？不一样，为什么？因为我们有3个年级，但是他们有几个年级？他们6个年级，所以矩阵大小不一样。好，所以这个时候我们可能会请建中也做一个矩阵。
这个时候我们跟建中的那个矩阵，我们就可以进行一种什么？第一种叫比较，比较什么？比较我们的学生人数跟你们的学生人数，一年级差几个，所以我可以做矩阵的减法。班级数差几个，或者是我们干脆来讨论一个议题，建中跟北语合校，对不对？就这样。最近不是很多可是讲实在，最近很多大学都在合并，对啊，势必未来合并去大学这件事情一定势在必行。你看，那个而且是都很突然，就是以前都没有听过声音，但是突然就跑出来，像政大跟那个台科大，是北科大还是台科大？台科大对，政大跟台科大就突然就合并，可是台科大本来以为是要跟台大合并，因为台科大跟台大还有师大，他们3个学校已经有成立一个叫做那个台北，它叫那个什么系统我忘记了，就是台大、台科大跟师大3个学校，他们可以互相选课，就是你考上师大，可是你可以去台大上课；你考上师大数学系，你可以去台大数学系上课；你考上台大数学系，你可以跑到台科大去上别的课，就这样。联合选课系统，结果台科大竟然叛变，跑去跟政大在一起。西竹那边的话，西竹有交大跟那个什么西竹教育大学又合并嘛，对不对？所以如果未来想要考上台大的话，你可以先想看看台大想要跟谁并，先跟他们先从那边过渡过去也可以。OK 好，那我刚才讲到什么？如果我叫建中也做一个一样的矩阵，如果我们考虑并校的时候，我是不是可以用矩阵加法就并校，就可以并校，并成什么？1年级人数就突然变多少，班级数就变多少？这就是一种加法。所以你可以进行什么运算，有时候要看你在记录什么。OK 好，那我们继续往下讲哦。所以既然要讨论怎么算，那我们就来看一下矩阵的意义跟一些规则嘛。OK 好，那凯莉就是他。很像你们，还像吗？应该现在应该有人开始在慢慢上眼妆。你也会？对。上个刘海。OK。哦。涂个腮红。好来，这次打个玻尿酸让它整出去。然后比较好这边。反正这是凯莉好。这个好像那个什么，不是有一个不是有一个那个叫多问剧，多问剧里面不是有一个杀人凶手，所以这里要画这个。好，那凯莉好，其实他是矩阵的先驱。好，要什么好？题外话讲完了，好可怜。好，给他这边讲一句话不错，他说：“解数学的难题就像什么，你知道吗？爬上坡一样，很累。但是你们通常都是直接就放空就滚下去。但像我们这种就攻顶的人，我们就会很兴奋 ，OK 吗 ？OK 就这样而已。好，那这边很多很简单的东西啊，但是你还是要先稍微了解一下。第一个，矩阵的规模我之前有提过了，我们会在这边。”告诉你它的规模，那有时候我们会偷懒，我们就会先这样子记录它，之后我们在后面再告诉你它的 AIJ 满足什么条件，什么条件，那你就可以把矩阵再自己把它创造出来。有的时候我们是把矩阵写好，有的时候我们是把矩阵的样子的规模先跟你讲，它里面的 AIJ 要满足什么条件，等一下再去算，就这样而已。这我们前面有提过了嘛，对不对？好。但是这样子的过程里面，我们有一些特殊的矩阵，我们给它取一些特别的名字。第一个叫做方阵。那方阵的话，就是矩阵它本来是列跟行不一定要一样，但是我们现在的运算规则，我们会希望有一些是列跟行是一模一样。那这我们就称为 n 乘 n 阶，一样大小。那我们就称它叫做 n 阶方阵。好，这是专有名词。OK。那还有一种矩阵叫做零矩阵。那零矩阵很简单，每一个圆都是零。是这样而已，你多大随便你，反正里面全部都给我填零进去。好，那这个就叫做零矩阵。那零矩阵有什么好处呢？我们晚一点再说。那还有另外一个叫做单位方阵，那它要求它一定要是方阵。那它的组对角线，好，什么叫组对角线？这边要举例。
这就是组对角线，因为它已经变成一个正方形了嘛，对不对？那从左上到右下，这个称为组对角线。这条对角线里面的数字呢，全部都是1，其他都是0，那我们就称为单位方正。那我们就可以称它叫做单位矩阵了，那它有缩写叫做 I3。那离矩阵有没有缩写？有，它用 O 这个符号，这个是英文字O。我们称它叫离矩阵。OK， 好，那离矩阵跟单位方正它的特性是什么呢？是因为我们后来要开始进入矩阵的运算嘛，所以就会牵扯到加法运算、乘法运算。那至于减法跟除法，基本上我们可以知道，我们从以前设计运算规则里面，就是把减法附在加法里面，除法就是附在什么乘法里面嘛。所以以前你常常遇到一个问题，减掉一个数就是加上它的什么？对，再讲专业一点好吧？相反数对好，那除一个数就是乘上它的什么导数，所以我们基本上在矩阵运算里面，我们也希望透过加法运算跟乘法运算来建立系统。我们也想要像数字一样有加法也有乘法，可是既然要跟数字一样，那就要有跟数字一样的东西出现。所以在数字里面我们有一种东西就是加上什么就跟没有加一样。加0就跟没有加一样，所以那个时候我们有复习过嘛，0就称为加法单位元，那个时候是不是有讲过？那乘什么就会跟没有乘一样，1，所以那个时候我们就说1叫做乘法单位元。OK。好，所以数字既然有这些东西，那矩阵如果要像数字一样进行加法跟乘法，那矩阵可不可以也制造出加法单位元？答案有。既然你加0没有感觉，那我就让离矩阵加上去也没有感觉，所以离矩阵就是为了是形成什么？矩阵的加法单位元。那我们后面会提到，那它的用途并不是。它只是一个专有名词而已啦，只是举一下给大家听。那单位方正呢，是拿来干嘛？因为对角线是1，所以我们到时候会介绍矩阵的乘法。而乘上那个什么单位元矩阵的时候，你会发现它乘上去跟没有乘一样，所以它又称为矩阵的什么乘法单位元。是这样而已。好，这个都是我们为了后面铺路先介绍出来的特殊矩阵。好，那等一下就要开始教矩阵怎么用加法了，矩阵怎么做乘法了 ？OK， 好，那这边再介绍一个，那矩阵为什么前面我要你矩阵跟矩阵中间不要写上等号？因为矩阵的等号很重要，因为它如果加上等号之后，它代表了什么？同规模。第二件事情，每一个对应的圆都要一样，相同位置的圆要一样。也就是 A 矩阵如果跟 B 矩阵一样，那么我的 Aij 就会等于你的 Bij。你的规模一样大，再来你的每一个圆跟我的每一个对应那个位置的圆，既然都是一样，那我就称你们叫做相等矩阵。那我们前面列运算完之后，你们现在那个圆早就变了啊，所以不能写相等啊，所以你要记得不能随便用矩阵相等这句话，那是很严苛的东西OK。好，那这样这边就讲完了，所以练习题很简单，简单到你们应该会露出不悦的眼神，所以我们就设计了一题让大家有点挑战性。所以我们先把简单的做完啊。好，像这里有一个矩阵，它告诉你规模是2×3，那你就要知道2×3有多大？2×3是2列3行，就画画。那每一个圆的运算规则是后面这个，那我们就开始来找这些圆。这个位置叫做 A11，这个位置叫做 A12，不要写错有人会写成 A21它这个叫做 A21，这叫 A22，这叫 A23，这个叫 A13。好，那对应出来的 A1是多少？你就可以来算一下，就是1加2乘以1。那 A21等于多少？就是2加2乘以1。对，4所以它的答案出来了3跟4，我们不要再写在这里，再写
列表，这里是3，这里是4。那 A2的位置呢是多少？就慢慢算吧，就1加上2乘以2，对。那 A22呢，就是2加2乘以2，等于多少？6，就是5跟6。好，那厉害的人呢，就找到这里是7跟这里是8，因为你默默的发现它其实是等差数列。每一行每一列都会是等差数列，因为你这个东西叫做线性组合。OK， 好，那我这个只是要你列了，并没有要你找什么，我只要让你看到哦，矩阵图可以这样子记。好，之后你知道符合什么运算规则，把它找出来就好。好，再来下一个范例2更简单。他说，我这个矩阵跟这个矩阵一样，这个矩阵跟这个矩阵一样，那代表什么？代表这个位置就跟这个位置就要一样，所以 A 等于5就出来了。那这个位置跟这个位置就要一样，所以 B 等于7就出来了。最后呢，E 等于谁 ？C， 所以 C 等于1就出来了。所以最后就出在哪里？这个，所以 G 等于5就结束。好，这叫做对应位置要一样，这是矩阵相等。OK， 这样看懂吗？